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海。想一想，好久没有给大家表演魔术了，我魔术海的身份可不能丢，所以今天又为大家带来几款简单又好玩的魔术道具。第一个，流体手环，大概巴掌大的一叠不锈钢圆环并在一起。那它是怎么玩的呢？注意看，一、二，嘿，瞬间就变成了一个圆饼状。这个结构强迫症看了很舒服吧？那么我们怎么把它收回去呢？不要这样去推它，这样还是乱七八糟的。只要伸出一只手，放到它的顶上，然后逆时针下压，完美。Nice， 秒开秒收。既然是叫流体手环，它是怎么流动的呢？注意看，还可以两只手一起，帅不帅？假如你有男女朋友，或者说你有好基友，那么你就可以两个人一起玩，互相传导。实在找不到伴也没关系啊，你可以把它传到一根长长的物体上。开始我的表演。就是这么丝滑，大家都知道我是麒麟臂，那么一般人肯定是达不到我的标准的。那么你就可以换一根短一点的，这样就轻松多了。全对称结构，这次强迫症没话说了吧，超级解压。接下来上我们第二个道具，印度飞绳，一根看起来很普通的黄色软绳，可以正常打结。那么它有什么神奇之处呢？我可以让这根软绳变硬，让它像这样站起来。开始我的表演，我们先来把它变硬，从头摸到尾，再吹一口气，注意看，不要眨眼睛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神奇？再加把劲让它立起来，慢慢的慢慢的慢慢的，还一点点，好。那么接下来要让它怎么样软下来呢？念个咒语就可以了， Mani Baby Home。 那么大家看出了它是怎么做到的吗？可以思考一下，我们等会儿再来揭晓。上第三个道具，四连环，四个大小相同的铁环，四个分开的铁环，我们把它串起来。先串这两个，注意看，这里是封闭的哦，不要眨眼睛。成功的串好了两个，把这两个也给它串起来，注意看。最后一步，把这两个双环串在一起，睁大你的眼睛，这样就搞定了。就是这么神奇，我们再来把这四个环给它解开，完成一次完整的魔术。拆第一个会比较麻烦，我们先摩擦，然后从最底下将它拉出来，快了，还有最后一下，这样就成功的拆掉了一个。拆第二个环就会快一点，同样的让它们摩擦几下，这样成功的拆下了第二个环，剩下一个是最简单的。搞定，到这里三个魔术全部表演完毕。我们来解密一下这个四连环，看似是个相同的铁环，实际上它分了三种，第一种带缺口的环，第二种封闭的单环，最后一种是封闭的双环，这两个环是解不开的。在穿环的时候将这个缺口放在后面，右手挡住，然后撞击的时候看似没有缺口，实际上它是这样进去的，滑到了后面，通过这个缺口进去的。速度快一点的话完全看不出来，然后整个魔术过程中一直用手挡住这个缺口，让他们通过这个缺口进行拆和装。那么这个绳子是怎么变硬的呢？看一下有没有聪明的人可以看出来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见，拜。